我们先右刹把，先确定我们右刹把是前刹还是后刹。我们的这单独的这一条线连接左边，那就是左边是前刹，右边是后刹。如果前面这条线连接右边，那就是前面右边的是前刹。我们这一台是右边的没有连接前线，所以右边的是后刹。后轮这里找到碟刹器这一颗螺丝，将这个螺丝扭松就行了，扭松。再将我们这个线解开，解开以后将这个线拔掉，将这个刹把出来这一条线。好，再将我们的这个刹车线取下来。这个2个螺母拧成一条缝，这个线就能取下来了。这里抬平以后往上取，好，取下来。再拿我们3号的扳手将这个螺丝松掉，仪表的这颗螺丝。好，将仪表取下来，取下来以后，再将我们的刹把用5号扳手底下这一颗螺丝，这颗螺丝拧松，好，取下我们的刹把，再将我们的新刹把穿进去，再将仪表穿进去。先将仪表塞到底，然后刹把与这边的高度一致，然后将这个螺丝扭紧。锁紧以后，再调我们的仪表的角度，调到适当的角度，再将这个螺丝锁紧。锁紧以后，将这2仪表线插回去，这个黑色的接头，左边的箭头对上这个仪表的右边的箭头，箭头对箭头，2个插到一起。好，再将我们的刹车线插回去，这一根，同样的箭头对箭头，箭头对着箭头，把它插在一起。好，再将我们的刹车线，将刹把按出来，这个扣子拉出来，将线芯穿下去。好，再裂开，将线芯走这条缝里面走进去，将这2个白色的螺母与这条缝调直，再将线芯卡回去。好，再把这个缝给它错开扭，这样这个线芯就不会跑出来了。把线芯穿回去，这个头要塞进去。好，我们把刹车这里将线芯往下拉紧，再把这个抬到原来的位置，将螺丝锁紧。好，我们试一下刹车力度，有力度就行了。如果太松了，就把这个松掉一点，再让它继续往上抬一点。将刹把调到适当的力度，开机，测试刹把，有刮蹭的声音，就再将这个螺丝扭松，向下调，适当的放松。
向下调一点点，再收紧，再捏紧我们的刹把，再测试。好，没有声音了，刹车力度正常就可以了。试一下我们这个电刹，测试的时候扭油门，捏着刹车，尾灯会亮。好，我们的电刹也没问题。再将我们的线重新绕回去。